日在校庆舞台上带来了多首歌的表演舞台，没想到在演出期间音响却突然出现问题，结果女孩们一刻都没停下，直接就在现场声唱呢。其中，女孩们除了声唱外，就连背景音都不放过，尤其是龟珍在结尾还唱了最后的笑声音效，简直超可爱呢。